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来录影片。为什么要录影片呢？因为我在家确诊，所以被隔离在家，实在是太无聊了，所以来分享一下我最近我用的指甲油。这边呢都会用到的指甲油，有些已经很久，有一阵子没用了，大家应该都看得出来。好，不要介意我的声音很可怕，昨天更可怕，几乎没声音。背景音乐是这张。旺三 X， 让我看，我自己还蛮喜欢这张专辑。先讲一下我最近买的好了，最近还蛮喜欢指甲的，这个然后拉后面Artist Divorce， 然后这个是桑葚果汁是吗？色号是 VA05，它都会附这个小贴纸，你可以贴在上面。那这个我买了之后才发现，我不是这个，我买了才发现我有类似的颜色，一个绿色，这个也很像。然后再来是这三个颜色涂出来好像差不多。好，然后这个是，你看一阵子没用，已经有点，已经沉淀了嘛。看，摇一摇。这一开始，这是我买他们家第一家的指甲油，第一瓶是他们家的第一瓶。那时候在宝雅看到，就是奶灰色是吧？色号是这个。好，然后来是这个，这个我也觉得蛮好看的。这是色号是这个 HA。07是吗？HA07，这已经有点灰尘了，是 Nail It Pop Hard， 包一99块。然后呢，像这个我他之前有一阵子消失在台湾之后，最近又重出江湖 ，Sugar Free 的。这个是去那个日药本铺那时候看到买的，圣诞绿的颜色，它有点已经灰尘了。这是我目前的指甲油的颜色，看一下。是。有10个手指都是原色的，所以想要试哪10个颜色，不然每个牌子试2种，好吧？Pop Pop 是这个和这个，这2个。可可巧酥1029，绣球钉子1024。Sugar Free 是我自己很喜欢的，有点像小叶橄榄的颜色，色号是
一张711，然后跟这个有点大红色505。哦，这边还有 Innisfree 的，Innisfree 的也来顺便2个，是104号色，是，这个好像是 Etude House 的 ，Play 的话，色号是，这边有色号。好，Artist 这个都是这个桑葚色，桑葚果汁跟这个奶灰色，要看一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6、7、8、9。哦，还有一个还有一支，好，那就是这个吧。现在是，那就照顺序调试哦。先是这个我记得再保养1罐99。好，这是涂1层的效果。试吃起来还是有点白白的，对不对？等一下来涂第2层。还蛮好用的，它的刷子，就是这基本上几乎都要涂2层才可以。下来是这个绣球钉子，摇一摇。一样涂1层的效果，这样。然后再来是 Sugar Free 的这个711，越没了。
层的效果，这样还是有点白，所以都要再涂第二层。基本上，这罐我记得一罐是100多块的样子，虾皮。可它好像就固定那几个颜色，没有新的颜色。好，下一个是这个颜色，正红色，505，有点凸出来了。这只要一层就够了，这个只要一层就够了，还是有点麻烦到我指甲的关系。好，再来第5支，这个是 Innisfree 的104，看你用蛮久，你还是还没干，还蛮神奇的，还是很丑。一次就够了，一次就够了。好，涂另一只手，左手涂右手是最难的。左手大拇指，第一支是这个 A2 House 的。其实它2018年就过期了，这个指甲有有效期限吗？第3是不够的，看不出来有什么是什么颜色。好，然后下来绿色好了，这我也不知道。那类 Seda 这我不知道是什么签名，后来日药本铺买是79块，刚开幕没多久打折。上面本来还有个盖子，但我觉得太脏了，又拔掉。好，现在剪太短，把你涂到外面去了。我就可以再涂一层，因为还是有点指甲白白的跑出来。啊，超花的地方部分改一下。然后再来这个桑葚果汁色 VA05，这个我觉得蛮好看的，这应该只要一层就好了。
看这样一次就够了。它边边有点白白的，等一下再补一下。这还是色号是 HA07，有一个特别的名称，我忘记叫什么。这有一系列是跟什么花艺家还是什么合作的。是有点白白的，等下再补第二层。不小心弄太多。好，再来最后一个是这个颜色，奶灰色，色号是20，它还涂蛮多颜色的。好。好，现在来涂第二层，上第二层。全部上第二层再给你们看。好，这只手好了，换这只手的2层。哎呦，
好，十字都涂好了，一支一支来。大拇指这个颜色，要涂2层。好，食指这个颜色，后面一点。颜色，第3指是这个 Sugar Free， 后再来这个 Sugar Free 的第4指。其实可以再涂深一点，再涂一层。这样有比较像的颜色吧。是505，正红色。好，再来这个小拇指是这个颜色，有点珠光的感觉。是吧？但我搞混了，不是，小指是这个颜色。看一下，小指是这个颜色 ，Innisfree 的104。好，哦，这2个颜色超像的，混住了。我看，反正就是这2个颜色就对了。哦，这个圣诞绿。哦，第3指是这个，这个只要涂1层就够了。桑葚果汁是这个颜色。好，出发只是这个颜色，奶色，奶灰色。就这样子，这个再涂1层。我之前的指甲有更多颜色，这是我已经汰换过的颜色。这样比较清楚。好，我现在第1名是这个，虽然比较贵一点，但是我觉得它饱和度很够，然后刷子好用，只要涂1次就好了。基本上只要涂1次就好了，100多块。再来呢，这个 Sugar Free 这个也蛮推的，虾皮有100多块。再来这个 CP 值还蛮高的，可是就是重点是都要涂2层才上去。1罐99，在保养，它有很多颜色，超多颜色的。所以这些
把我的颜色都给你们看好了。好，这个是刚才有用的颜色。这个可可巧酥、绣球钉子，这有点皮肤色的概念。微风幸福。是南美鹦鹉的南美五绿，放这个有涂在指甲上的 sugar free 的711，这样 sugar free 的，但这没用已经有点干了，跟刚才的那个颜色有点像706，是有点像橘色405，是那个护甲的快干护甲的，是一样紫色，正红色505。这有点像，这叫什么红啊？橘红吗？这颜色很难讲，这颜色也还不错，502。就是，没有用的话都会沉淀，这有点像芋头色906。这个不知道什么色号。这也没有色号。104，104，这应该这个 Etude House 的 Innisfree， 很奇怪的绿色。这色号也被我撕掉。桑葚果汁。盒子摔过。好，这个看一下我的指甲。好，今天就分享到这边吧，拜拜。我要继续隔离到礼拜5。